热巴晒自拍脸上水珠抢镜，网友还以为是屏幕脏了，还有这操作。迪丽热巴的自拍一直都受粉丝的大力追捧，但是在最近的一张自拍照中，换了发型的热巴还是遮不住网友的眼光，嘴角的两滴水珠让一众网友以为屏幕弄脏了。就跟热巴以前的一张照片一样，图里的发丝也让网友以为自己的头发掉下来的。热巴的肌肤本来就很好，粉粉嫩嫩的脸蛋再加上水珠衬托更显娇嫩。